是属于高一的学生，那他们基本上会有一些学习上面的困难。第一个就是阅读理解能力低弱，第二个呢就是学习的动机比较弱一些。这样的学生我们究竟该如何去帮助他们呢？好，所以我们就决定利用这个辅助补强课程模组应用这个计划的机会，我们来就学生的程度设计出了这一套桃花源的课程。那么里面可以分成三点，第一是要突破教学时间的限制，我们要用最小的时间来创造出最大的成效，然后我们要尽量的在这个时间里面搭出足够的音架，然后多设计出多样而且非常有趣的教学方法。再来第二个呢，就是要建构语文学习的基础，因为其实所有的文章它都脱不开记叙文本的这个技术层面的支持。第三点呢，就是我们要想办法连接学生的生活日常。我们都知道现在孩子学习动机已经很低了，又很爱用手机，然后现在又是一个网络发达的一个新兴的世代，所以然后社群软体也算是非常的多，像是 Facebook、 Instagram or Twitter 这些，而且媒体传播还有行销的宣传上面呢，基本上都运用到这些新兴平台。于是我们就想出了一个成果，就是我们希望可以教学生写出非常亮眼的行销文案，然后呢它是属于 PO 在 IG 上面的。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由人文老师来跟各位老师介绍我们的整体的教学流程。好，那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流程。基本上因为我们还是要符合我们的学科本质，所以一开始还是先从文本阅读，那是要配合辅助的学生的程度，所以我们就要把它调降成让他们引起他们的动机，所以就先从图文检索，之前是跟老师介绍的，然后以及故事的脉络引起他们对于学习的兴趣，然后进而开始深入的文本分析。那文本分析当中，我们有我们习惯的欣赏以及用镜头的说话方式，那最后的呈现就是让他们有一个文案创作，包含了刚刚同事提到的 IG 的分享，让他们可以应用在生活当中，觉得国文离他们并没有那么样的遥远。然后最后的话，练习成果发表，听说读写嘛，所以在最后进行一个惩罚。那我就直接把我们在实验过程当中觉得比较精彩，觉得好像可以跟大家分享的，跟大家介绍一下。那首先第一个就是图文转换的部分，我们有设计不同的版本，可以依照同学们的程度，他们的吸收状况来调整，包含了可能用成12个格子，或者是单纯的只有让他们读前面两段。那整体来说是希望他们能够借由图片去降低他们的阅读门槛，引起他们的兴趣，而且这样的时候通常他们的成就感是蛮高的。像我自己在我的班上，他们几乎非常的踊跃，我就觉得才五分钟然后他们影响到下课，因为他们觉得很开心的。好，那我们快速的，那另外还有连接当下，包含了让他们成为最佳奖金人，像是电影啊，像是动画的设计当中。那这边直接以我们学校大理高中为一个示范模组。那再来，我们希望他可以启动同理心，避免因为现在的手机啊还有线上而导致他们跟同学之间的互动太弱，所以借由这个角色扮演让他们换位思考。那还有我们还有黄金圈的应用，借由像行销上面用到的 why、 how、 what 来讲说到底愚人怎么样让探手决定他居然会想要听渔夫的话，然后想要去找那个桃花源。那最后的成果就是在这个 IG 行销发表会上。那以上这些都是我们优秀同学们所分享在网络上面的。那每一张图片点进去都有按照规定的三张以上的图片一层一层的进去，然后还有搭配文字，真是令我们觉得非常的感动。那他们在当下当中，我们又给他一个评判标准，就是希望他们不只是流于浮面上面的拍拍手而已，而是有真正的一个标准的规准。像是我们旁边有设计，像我们现在在写作文的时候那个标准的表格，然后有具体的每一个向度，让他们当一个专业的评判员，然后来分析到底同学好在哪里。然后他们在成果展现出来可以看到，他们可以了解说是到底谁很优秀，优秀在哪里，什么地方是值得我们去肯定他鼓励他的。然后整体的复盘当中也都会有同学表示说哇，觉得自己好像很棒，然后感受到其实来这边读书觉得很有成就感，如果再有一次机会还是想要来这里，然后并且把它连接到今天的生活。那最后的话我们就交由我们的伙伴。好，各位老师好，
那在这个我们的桃花源记的这样子的教学过程之中呢，我们最后呢获得到了一个我觉得我们在过程中很重要的一个反思，就是国文的文言文教学到底要如何可以达到教材心理化的这个过程。因为我们在这个共备讨论的这个前置作业当中，以及我们在正式把它变成是课程脉络的时候，其实我们会一直去思考学生在这些情意层面上面是不是真的已经融入到他有所感有所思，然后最后能够有所成果的这个产出。那这个中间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我们老师还有带着学生在引导跟讨论的时候，真的花了很多的脑力激荡的这个过程。那我们最后呈现出来这个 IG 的成果，我们最后呢，我们获得了这个三大重点的醒思，就是第一件事情，因为辅助的话，其实有个很重要的事情是支持性的学习环境，就是如同就是在座前辈老师们今天一整天不断告诉我们的，就是我们不是单打独斗。那在课堂上面学生的学习也不是单打独斗，好，所以一定要有一个成功的合作学习经验，让他觉得哎，我可以，然后再步步的推进。那么最后的话呢，就是真实的情境任务其实是我们以终为始的那个目标，然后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去看到学生从我们到我到我们，最后又回归到他跟这个学校环境当中的一个连结。那以上是我们大理高中三位老师的教案分享，谢谢各位，谢谢。